哎，那边，足球啊！这里有一个球，奇怪了，为什么在铁匠铺上面有一个足球，还是个破球？哇！你又掏出东西了吗，阿凡提先生？有吗？怎么回事，阿凡提先生？没有啊。 空的，假的线索，所以可能在别的地方。哎，足球！哎，足球！哎，我怎么老能看到足球？你是阿凡提啊，你才能看到足球。哇，阿凡提，这个应该是个假的。哎，这好像是那个，这个不太一样哦。有一个中小学生运动用球，我觉得是个学校会用的球。 走吧，我们就带球走吧。走吧。他们每个小孩好像都会踢，你看他们脚法都很好啊。哦，是这个吧？哪一个？足球，是小朋友们踢的这个。嗨，你好。 这个里面是有线索的，这里面有线索吗？这是破的，哇，有线索，破的呢，谢谢你啊！哇，你们去玩吧，别打扰你们了啊！找到线索了，哇，有线索了是吗？有线索啦，这么快就找到了线索了。 丝绸之路上的百年足球村曾经战胜了英国的足球队，它就是阿图什市的伊克萨克村。哦，伊克萨克村在哪儿啊？伊克萨克。阿图什市。只要有了地名，我们就很容易找到。对，而且是一个百年的一个足球村。对，那我们是不是应该去那边看一看呢？应该在那边可以找到就是更多的故事吧。当然。 今天恭喜董思成、马天宇成功找到线索，我仅代表节目组授予你们阿凡提的荣誉称号。哇，太好了，好漂亮啊！哇，我好想要这个。哦，谢谢。 Call me 阿凡提。 并将阿凡提的好朋友。 赠送给其他追星团的成员，祝大家像阿凡提一样永怀善意，传递希望。这里好可爱啊！古城真的是个精彩的地方，让人意犹未尽，是不是啊？就是，就像好喝又健康的康师傅绿茶，让人总想再来一口。是的，绿茶加蜂蜜，清新滋养，双重呵护，让我们活力充沛。来，再出发！出发！ 哇，真的有被滋养到！出发，我们现在出发，去伊克萨克村，大家出发。